听众您好，欢迎收听这一节好事联播网整点新闻。首先关心天气，今天各地多云到晴，迎风面的花东有局部短暂阵雨，中午过后中部以北各地山区要留意可能有局部较大雨势。温度方面，各地高温来到了33到35度，中午前后要出门的时候还是要提醒您注意防晒，多多的补充水分。